正儿八经地道凤翔美食，贵州了，他这辣子还没，不愧是凤翔第一美味。刀儿大嘴，现在呢，我们寻味五人组呢，在宝鸡凤翔县柳林镇。这个地方最出名的美食就是豆花泡馍，在这豆花泡馍里边最出名的有一家鬼豆花，它只有凌晨营业。兄弟们，这现在路上一片漆黑，我们就看看这鬼豆花有多鬼。这么大一群人吃豆花泡馍，我去，兄弟们排队排队，各位，一个小县城凌晨排队，我去，这啥感觉呀？老板弄麻花，这可以加麻花，加馍，麻花加馍加豆花，是吧？这一个小店做的慢慢当当的，嗯，大碗七块，我这一会儿都想开美了。笑完哦。生产三十三元。兄弟们，就等这个东西，看这辣子。太美了，太美了呀！正儿八经地道凤翔美食，先吃个豆花。快送个辣椒。怪不得排队呢，这辣子太香，快点磨。来之前都觉得这是黑暗料理啊，豆浆里边放辣椒，你看吃上一口嘴都不硬。麻花好好吃。喝不上豆浆啥感觉？浇着油的豆浆，这辣子，哦呀！香，嗯，果然是美食都藏在这小县城里啊！不愧是凤翔第一美味，太好吃了！后悔不能要个大碗。哎呀，这次来宝鸡被宝鸡的辣椒给征服了，不仅是豆花泡馍，辣子火锅那个辣子香，是不是？包括擀面皮儿，宁波辣子其实是宝鸡的灵魂，你们一定要来宝鸡试试这鬼豆花。晚上吃碗这太值了，这个馍泡到这个辣子豆浆里啊，特别的有嚼劲，整的。嗯，还有这麻花多泡一会儿。油酱油酱，这辣子谁吃谁不迷糊。豆花泡馍吃完了，兄弟们啊，随机拉一个人点评一下，来，就你啊，在跟前的，来，这随太好吃了，实事求是，实吃完了没？剩了一口，太硬了啊！那个饼啊，其他都好，豆花啥的，豆浆放辣子，太神奇了，兄弟们！这也是黑暗料理，你们得来体验一下，